21号，法国政府发言人加布里埃尔·阿塔尔在爱丽舍宫的部长会议结束后表示，将正式宣布一批新的省份从22号起进入疫情至高警报状态。这意味着将新增一些城市启动从21点至早晨6点的宵禁。当被问及需要多长时间才能看出17号开始在几个主要城市实施的宵禁措施影响时，加布里埃尔·阿塔尔表示，今年3月实施的全国宵禁时，花了18天才看到对住院患者数据的初步影响，要看到宵禁的影响，估计还需要2周。加布里埃尔·阿塔尔还表示，政府向议会提议将卫生紧急状态延长到2021年2月16号。与此同时，政府打算至少在2021年4月1号之前，根据疫情形势，在全国范围内或部分地区对行动、集会或机构的开放实施限制措施。巴黎马里布黑鸡餐馆，正宗非洲特色菜肴，精选上好食材，非洲名厨烹制，秘制酱汁挡不住的诱惑，满足您挑剔的味蕾。多元化餐饮服务，为您营造舒适惬意的用餐环境。美味酬宾，佳肴留客。马里布黑鸡，巴黎最有名的黑鸡在这里。